又多一年了。大爷呢？我给他大爷弟。猪肚皮儿发春，打不背，邪恶。长得松，长得低头不换。他是打包子，能开，能换。身体不好，完了自己还不用老不用儿女你照顾他，自己锻炼自己，还能帮儿女，还能分担，还打土豆皮。带您累吗？啊，累吗？累，我要带小宝宝就不累了。老有所乐嘛，他这个完全发挥了这个风格。哎呀，快点啊，过来，那你们帮大爷拿一拿呀，这大爷就到了。